In this episode, I meet up with my friend Ghyslain Kuehn, and we head to the Wutan Association to learn about the legacy of Liu Yinqiao and see his Baji Quan and Pigua Zhang in action. Ghis is a French martial artist who, after living in China for several years, relocated here to Taiwan. Ghis is a former Wushu athlete and now practices mainly Taijia Quan, Taizu Quan, and Taiwanese Hengga. Liu Yinqiao was a renowned military officer born in Changzhou in Hebei province in the early 20th century. Having practiced several styles, he was probably best known for his Baji Quan. When the communists took over China in 1949, Liu relocated to Taiwan, where he eventually gained the position of training the presidential bodyguards. At the Wutan headquarters, Master Lin Zong Xi introduced us to the basic training methods of both Baji Quan and Pigua Zhang. 那创立一个武坛国术推广中心。那那个时候，因为刚开始是办武坛杂志社，那武坛杂志社的一些读者，他想要练习，那希望能够办一个训练班，所以刘云桥老师他就在武坛杂志社开了一个国术训练班，就是我们推广中心的前身。那时候训练班 的总教官总教练叫做徐季徐老师，那时候开始教授几个项目，一个是八极拳、八卦掌、螳螂拳、长拳，还有刀枪剑棍，各式的中国的传统兵器。刘老师很多人也知道，他是在国家单位服务，他是 帮总统府的侍卫训练教官，所以在武坛，它概略分为一个是军方系统，一个是民间大专系统。那军方系统一直从民国五十几年，蒋中正总统那个时候，一直到现在蔡英文总统为止，一直都是训练八极拳。那一个架构是刘云桥老师 建构出来的一个架构，所以中间没有断。好，那么在民间这个系统，大专院校推动的是以苏老师当时教授螳螂拳为主。再往前，膝盖跟脚尖同个方向，他也要你拉你的阿基里斯腱。好，再向前。 吐气，好，给向前并步，好，起，慢慢起，不要那么快啊。他这个走要走很多次。哇，这个基本功看出来很累。你要不要试试看？不要嘞，我讲一次就知道，试一次我就告做，你就知道了。你试一试看。OK。来，试着给你讲，来，做给他看啊。不行，这不做不会体会。来，这个脚在前啊，来。 然后呢，手肘放在耳朵旁边，你的确一定要注意你的膝盖，一定要朝着你两边走，然后你的手放，手放在头发耳朵，两只手都放，然后这个手啊，手肘去贴地，压，不要动，吐气，10秒，不要动，9、8、7，贴地啊，6、5、4、3。 二，一来再上一步，我的重心是要在压在前面，我要你这个，要你这个地方，要拉你阿基里斯腱。来，再向前一步，来压，膝盖往前压，好压，手肘碰地，手肘碰地，手肘碰地，压，二，一，来再上一步就好。 来往前吐气，他突然吐气，一、二，接地哦，10，好，并步，后脚上来，并步，然后站起来，来，慢慢撑上来，手放这里，手放这里，不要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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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慢慢撑。
累。累。但其实我这里现在很舒服，就拉得很舒服，感觉拉开了。为什么要这样拉？来，你向后走。马步打开。马步对对，再小一点，马步小一点。巴基选的马步跟一般不一样，马步再小一点，再小一点，再小一点。再小一点。好，别动啊，前啊，前前，来前前前前，别动了哈，别动。要稍微理啊，稍微理，落胯啊，落胯。然后你要往下蹲，手往前放，你手放前面，往下蹲，抬头，抬头，往下蹲，再往下蹲，不要动啊，抬头，抬头，十秒就好啊，不要动，十秒，九，八，七，六，五，四，三，二，一，好，慢慢站起来，慢慢站起来。是不是股四头肌这里？是不是？嗯 ，OK。我这个马步很难。马步是要锻炼这个，对吗？嗯。对啊，所以他就用这种方式。那、你如果这个太高的时候，你就要，你就要额外挡住。嗯。来来，我们回来。马步，两脚平行，脚一起。啊，蹲下去，手拿出来。他就可以，你就可以不用顶他。哇。厉害，OK，起来，来，他就因为他这地方角度比较小，他重心比较前面，啊，收尾以后蹲下去怎么样？他就不往后打，嗯，那如果这个重心这个角度不够的话，你会这样，那这样他就要打，嗯，如果刚刚把你顶在这一边，就让你打，嗯，啊，他要前期控制，这落胯很重要，嗯。这个落胯，你看，这个、胯落你才有办法蹲下去。来口，来起来，来口罩拿下来，要不然看不到你是谁。好，这个又扎好，又扎好，好来，来蹲下去哦。控腿，来，控腿。身体重心应该在这里，你不困，好，把气放下来，来，你不落胯，踢腿，前踢，不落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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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只能踢到这样，而且它很容易把它打下去。那你要往下落胯的时候，踢往下一落，好，在这个地方要练，帮你做一个。左右撑掌来，马步打开，啊，左右撑掌，一、二、三，落胯，撑，走，一、二、三，撑，来再来，一、二、三，撑 ，OK， 这个十字军，哦，那你落胯才做得到啊，嗯，你不落胯，你的脚，你的脚怎么？怎么上得来？他力量从这边进来，你不落胯之后，你的手就这样，对对对，对吧？你手拿起来，你手拿起来，我手打，这个力量，肩膀打，这个力量，腰胯打，这个力量，啊对，让我腰胯上去的时候，是这个力量不一样的，所以这个腰胯在传统武术里面是必备，Have you ever seen this before, Jeez? The dog pelt. Never seen it before. Because the oil in the dog's pelt is supposed to, like in Chinese medicine, it's considered like hot. Oh, this one. I want to learn Chinese. When doing traditional Tai Chi surgery, you have to apply dog's pelt. Because dog's pelt is full of blood. So when we practice this kind of pelt,不吃药，但是因为你打狗皮，所以它是热的，你手不会受伤。要不然你下面这个是铁砂，对，会受伤。哦，这个不会受伤。好，你看啊，这个轻轻拍，我们不是用力，用力也会受伤。它轻轻放下去，哎，发现马上就会胀。对啊，一对啊，来摆开，二，
手。OK， 好，可以，手拉开，好，好，起，好，可以收起来。OK， 这个经过几百次的练习，甚至上千次的练习，你的手是胀的，是厚的，啊，所以一般是松松的，没有感觉，不会有很多肌肉，肯定不会，因为是放松的打，放松的打。来，凯凯，你东西放那边来，你过来一下。来，虽然这种拍摔，我们刚刚是这样拍，但在实际应用上，一拳进来，一拳进来，这叫拍，这叫摔，挡住了。啊，看啊，进来，拍，摔。所以这种力量就上去了，内门，啊，再快一点就上去了 ，OK，、嗯、好，接一个披挂接八级，拍摔提心走，就是披挂接八级上去了，顺便的一个动作，所以这个动作练得很轻松，只要拳进来就是拍就上去，好，拍上去以后，拍上去以后。脚要跟着上去，嗯，小心哦。拍上去，脚上去，跪，来上来，你不要跟着打哦。拍上去，上去，抽。一个比较传统，都是比较常做的。OK， 所以动作。上去了，很快。你做个单劈给他们看看，示范那个单劈，劈出去。好，啊，劈挂要掺在八级里面。好，这方法就是我们有一个弹子的训练。要扣子，扣子，然后两个拉就扣子。好，所以这种指力的训练，在我们披挂八级里面也很多。啊，他放松拍当然可以，但他有接手的时候，一接指力就进来。啊。所以这种指力的力量是很强的，所以有这个东西在。好，掌力、指力，还有拳。所以他拳掰拳是握空拳，握空拳打到人家身上的时候，他会变实拳，哒哒哒。来这边，空拳，一般打的时候是这样打，对不对？这力量。那空拳的时候，它是一到这边的时候虚的，一个落化就进去，好，就是一个掰拳，它就是寸劲，它是靠腰胯，这么远的时候，来这边躺，弓，这么远的时候，它靠拳，它下盘都一样靠拳，当我踩到它膝盖的时候，我就靠头。当我接到他胯的时候，啊，我是靠身。掰拳的进阶有三个阶段。这个初学的时候会轻轻的碰，或者轻轻的，比如说你先走，就这样轻轻这样碰，轻轻碰，让你身体撑得住。反噬那个反震的力量，放松。
所以这个找树、找庄、找人，啊，这是属于走。这张卡片，今天的卡片要换。这其中几个，手放压，右手放腰部，右手放压，扎出去，南拿扎，南拿扎，南拿扎，手右手放肩 ，OK 的 ，OK 好，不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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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右手放腰，好放腰啊，南拿扎 ，OK， 好，谢谢，今天好。我通常这边会留一点点。那宽这个布呢？Before we end this episode, there is one little master we also wanted to interview. How did you learn about Baji Quan? How did you discover Master Lin and wanted to train Baji Quan? I want to learn because I want to make me healthy and I can learn life skills and other skills and sports or other things. That I don't just know how to learn and don't know how to exercise or I just know how to exercise but I don't know how to learn or read books. I will train 4 times. 4 times a week. And how about how long is one training? 1 to 2 hours. 1 to 2 hours. Oh wow. Okay. Almost eight hours a week. Yeah. Very good. And do you train by yourself when you're not with Master Lin? For example, at home or? Oh yeah. Do you do the training yourself? Wow. So you really love Baji Quan? Yes. And what is your biggest dream regarding Baji Quan? What do you want? Is there anything you want to achieve with Baji Quan? I want to in the competition. I want to achieve that I could be the winner and be the first. Yeah. And I can learn more and just improve a little by. In the next episode, Zhis and I will meet with Zhang Junhao to learn about 8-step mantis, a style I've always been interested in exploring.